第127集，社交三要素。很快，赵县令的验尸报告出来了，自然死亡。许其安皱眉沉思，越是没有破绽，越说明有鬼。首先可以排除武者灭口了。暴力是武者的代名词，捏死赵县令像捏蚂蚁一样简单，可绝对做不到无声无息，不留任何破绽。许其安率先想到的是道门阴神，因为在古时代，道门的阴神又被称为勾魂使者，能在睡梦中取人狗命。首先排除金莲道长那个老银币呀，他与桑坡案没有任何牵连，那就只有仁宗了。许清安烦躁地抓了抓头发，感觉自己发际线在悄悄地往后移。怎么还把仁宗牵扯进来了呢？仁宗是我能调查的吗？且不说仁宗到手是国师的身份，帝宗到手是二品，仁宗到手也不会差多少吧？两腿一夹就把我夹死了。也不一定是道门，其他体系我了解的不多，现在不能过早下定论。趁着金牌在身，我抽空多看点各大体系的机密内幕吧。许清安发现吕青在悄悄地打量自己，女子捕头俊俏的脸蛋隐约可见疲惫。吕捕头，进来没有好好休息吧？公务繁忙。吕青已经知道陈福银妥协的原因，虽说许七安是捡漏，但这个漏可不是好捡的，如果不是他及时意识到太康县令有问题，这件事儿没准就被福银大人给压下来了。许七安恭维道，吕捕头，金国不让须眉，他的年纪大概在25到30之间，年纪轻轻就当上了首都公安厅刑侦队大队长，前途无量，而且呢还未婚。许其安上辈子身边就没有这样有前途的女性朋友，有的只有烦恼男朋友时常漏电的大龄剩女。许其安离开府衙时，身边多了6个府衙的快手，供他差遣，修为都不差，2位练气，4位练精。他骑乘在马背上，思考着接下来应该做些什么。半个月的时间说长不长，说短不短，破案要顺藤摸瓜，急不来。反而魏渊的态度让他困惑不解，是不是太冷淡了呢？魏渊肯定知道点什么。袁景帝的态度暧昧不清，监正装死，不合理啊。不算大人物之间有什么博弈，初代监正脱困是不争的事实，我不能因为他们的淡定而放心，因为身居高位的人未必在意普通人的死活。不行，我一定要搞清楚初代监正的事儿。魏渊似乎不想我插手其中，担心我被牵连，我可以曲线救国啊。我将此事隐秘透露给长公主，不是透露，是提示，不动声色的提示，让他自己去联想，去发现。想到这里，许清安不再犹豫，你们先去衙门等我，我进宫一趟。众人疑惑看来，许清安解释，我要去见长公主。他竟然能见长公主？许宁燕不但与司天剑的术士关系好，竟然还与长公主有交情。吕青心里砰的一跳，其他人各有疑惑和震惊，李玉春是最镇定的，他知道的，许其安能进打更人衙门全赖长公主推荐。告别众人，许其安策马赶向皇城。长公主早已成年，在皇城有自己的府邸，许其安赶到怀庆府一问守卫，才知道长公主平素里都住在宫城，等闲不回来住，于是他又赶到皇城。皇城等于是缩小版内城，城中设有宗庙、官衙、内廷服务机构、仓库和城防建筑，以及园林院囿。外城住的是平民百姓，内城住的是达官显贵，
而皇城住在这里的是王公大臣，没有金牌的话，许清安都进不来。至于宫城，又称为皇宫，是皇帝的家，住的是妃子和皇子皇女。当然，成年的皇子皇女必须要搬出宫城，住到皇城。只不过袁景帝这些年潜心修道，对妃子们不甚在意，这方面的规矩变得松懈了。现如今，许多成年的皇子皇女依旧住在宫城。宫城的话，许清安是进不去的，即使有袁景帝御赐的金牌。正想托守卫传话呢，忽然听见车轮淋淋，探头往内看去，一列浩浩荡荡的车队正驶出来，皇室专用的金丝楠木，黄绸华盖，镶嵌金片和玉石，奢华大气，清一色的顶级跑车呀。许清安心想着，收了他3000银子的守卫见状笑了起来。第二辆马车是长公主的，你看车身黄绸上绣的那个庆字，看来不用同船了。守卫把碎银还给许清安，许清安赶紧推回去，客气了客气了，往后还有麻烦老哥的时候呢。他打算搭上长公主这条线，抱住这根大粗腿，将来说不定会时不时的跑来联络感情。提前与守卫打好关系是非常有必要的。俗话说，烟能撬开男人的嘴，钱能勾到男人的心，一起吃海鲜则能让你和他成为同道中人，社交三要素嘛。守卫很欣赏许清安，提点道，第一辆马车是太子殿下，第三辆是二皇子，第四辆是二公主，估摸着是要去哪里开宴席，你若是能参加，记得要好好表现，平步青云不在话下。许清安听完高声喊道，长公主，卑职许清安有事求见。侍卫们扭头看了过来，目光锐利，然后继续前行。那架绣着一个庆字的马车车窗打开，一只白皙玉手掀开帘子，许清安看见了长公主尖翘雪白的下颌，红润的小嘴动了动，跟上。他心里一喜，刚要拍马靠过去，眼角余光瞥见第四辆马车的车窗推开，探出一张圆润美丽妩媚多情的俏脸。他盯着许清安，双方目光接触，他嘴角一挑，继而关上窗门。哦，那个是二公主，皇帝的女儿就是漂亮啊。许清安收回目光，默默地在心里比较起两位公主。对于不同类型的美女，你可以硬是睡不着，但硬要比个高低其实没有意义，因为这取决于你的爱好。尽管很多男人说喜欢黑丝玉洁、萝莉制服，爱好广泛，不爱无疆，但其实就算是这种色胚，他们也是有审美偏好的。许清安不评价长公主和二公主孰美，仅从两位公主给人的观感来说，长公主偏清冷型，恰如雪山上的一朵莲花，明知道她高贵优雅、清丽脱俗，你偏偏忍不住想亵玩她，然后看她露出窘迫羞涩的姿态。二公主的话，许清安接触不多，但就刚才那一眼，许清安已经给他脑补上了小热裤包裹浑圆挺翘的腿儿，白色小背心儿束缚亭亭玉立的胸脯，雪白长腿蹬着一双白色球鞋在舞池里尽情摇摆，波浪卷的头发飞扬，搁在他那个时代妥妥的夜店女王。之前说过，爱逛夜店的女孩运气都不会差，但二公主毕竟是古代人，这一点许清安不敢肯定。